爱的兄弟姐妹们，尤其是自由家庭的兄弟姐妹们，很开心有机会在这个新年的第一日跟大家介绍总会长昨晚被自由家庭的赠言。今年的赠言是这样说，我们是一家，希望每一个家庭是一个学习爱情和生命的原地。可以了解总会长的基上跟随教宗方济各，鼓励我们接受教宗方济各的劝喻。教宗的劝喻叫做爱情的喜乐。教宗很希望我们基督徒在世界上为家庭的喜乐作证。如果不是我们基督徒享受这个家庭的喜乐，谁个可以享受呢？所以我们自由家庭这个教会的这个大家庭的一个小小的单元，我们都很想在今天的世界里面为天主为主耶稣赐给我们的家庭的喜乐作证。我们自由家庭今年都有它的特别的一些纪念，做比方圣多明我沙维奥，他是160年前去世的，所以今年我们可以记得他。另外包斯高家庭通讯这个项目是140年前第一次建世的，所以今年都鼓励大家多啲欣赏包氏个家庭通讯。第三咧，今年咧系志愿会，系增福令纳达神父创立嘅一个在族嘅修道团体啦，系佢哋嘅100周年，系1917年啦，就系增福令纳达嗰阵时佢系副总会长啊。他創立了志願會，我們今年都特別為志願會的姊妹祈禱。當然我們在教會裏面今年會特別記得巴蒂瑪聖母獻的100周年。我們知道巴蒂瑪聖母叫我們做的事，為世界的和平祈禱，都為大家的歸依祈禱。我們今年以这种纪念这些很有意思的教恩的事迹都实践总会长给我们的赠言，就是我们是一家，希望我们每一个家庭，无论是我们出世的各个家庭，或者教会的团体，或者修会的团体，或者我们自由家庭，希望增加是一个学习爱情和学习生命的一个原地。好，祝大家新年快乐，多谢大家。